面的参加，那待会我们小小勇士就即将进场，那可能要麻烦爸爸妈妈呢，后推点我们场中央呢要预留给我们小朋友，待会我们小朋友会围一个圆圈进行我们的萤火晚会。 那如果爸爸妈妈呢有带年纪比较小的小朋友呢，也可能要麻烦爸爸妈妈将我们年纪比较小的小朋友带好。待会我们中间这里会有一个点火的仪式，所以要请爸爸妈妈将年纪比较小的小朋友带好，谢谢。好，来小朋友，怎么这么没有精神？这是小朋友。